黄豆炖猪蹄儿。这个豆也好吃。爱吃猪脚。但不好啃。拆一袋猫眼多，麻辣口的，这个就是一袋的料。我加热了一下，麻辣好了。哏啾啾的，而且它没有沙子，像咱们自己在市场买那个搓不干净，它会有沙子。好吃，太香了。这个喝大，我就爱吃后边这块。很啾啾的。
小点好吃。大猪蹄儿。真辣乎。萝卜干，太香了。这块也是肉。萝卜干也好吃。